对于人而言，有件事是最为重要的，那就是呼吸。每个人每时每刻都需要呼吸，但平日里我们却意识不到这一点。只有当呼吸出现问题的时候，我们才能够注意到呼吸是一件多么重要的事情。导致呼吸出现问题的因素很多，比如因病毒和细菌侵入所引发的呼吸系统炎症，因肌肉萎缩而导致的呼吸功能障碍，又或者气道受到阻塞。对于气道受阻，通常有两种情况，一种是由外部异物所造成的阻塞，比如吃东西的时候卡住了，这种时候就必须要及时采取海姆立克急救法，否则将导致窒息，危及生命。另一种情况就是自身原因所造成的气道阻塞，这种情况通常发生在入眠之后，而外在表现就是打鼾和呼吸暂停。人为什么会出现打鼾和呼吸暂停的问题呢？这还要从呼吸本身说起。人是如何完成呼吸过程的？说到呼吸，我们马上就会想到肺。的确，肺是重要的呼吸器官，但是单靠肺是无法完成呼吸过程的，因为呼吸要通过肺泡的收缩和扩张来完成。而肺泡上并没有肌肉组织，无法实现收缩与扩张，所以一个被称作横膈膜的组织在呼吸过程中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呼吸可以分解为呼和吸两个部分，在吸气的时候，我们的横膈膜会下降，肋骨会随之抬升，这样一来，我们的腹腔受到压迫就会缩小，而胸腔的体积就扩张增大。我们可以吸气感受一下，你会发现吸气的时候胸腔变大了，而腹部收缩了。在其他条件相同的情况下，气体的体积增大会导致气压下降，所以胸腔扩大之后，胸腔部分的气压就下降了。由于胸腔内部的气压低于身体外部的气压，所以气体就会迅速被吸入身体之中。气体进入身体后，先经由气管进入支气管，然后通过支气管到达肺泡之中。在肺泡的表面附着着大量的毛细血管，这些毛细血管中的血液来自于心脏，其中含有大量的二氧化碳。于是这些二氧化碳就与吸入肺泡的氧气实现了交换，血液带着氧气满载而归，而肺泡中的二氧化碳则要通过接下来的呼气过程排出体外。当人开始呼气的时候，横膈膜会上升，肋骨随之下降，于是胸腔受到挤压而缩小，腹腔反而会扩张增大。现在我们可以呼气来感受一下，此时你会发现你的胸腔缩小了，而腹部变大了。在其他条件相同的情况下，气体的体积缩小就会导致气压升高，此时胸腔内的气压就要高于身体外部的气压，于是肺泡内的气体会再次通过气道而迅速排出体外，如此一个完整的呼吸过程就实现了。了解了呼吸的过程，就可以说说打鼾是怎么回事了。在人睡着之后，身体各个部位的肌肉都会松弛下来，此时如果气道部位的一块肉因肌肉放松而向后下垂过大，就会阻塞气道；如果只是部分阻塞，那么则会出现打鼾的情况。如果是气道全部被阻塞，那就不仅仅是打鼾了，而是会出现呼吸暂停的状况，此时人就会被自己憋醒。人虽然会被呼吸暂停憋醒，但却未必能意识到这一点，因为很快就会再次睡去。但关键的问题在于，你以为自己睡了一整晚，但实际上你一晚上被憋醒了几十次乃至上百次，所以整个的睡眠过程都是碎片化的，因此睡眠质量极低。早上醒来，非但没有睡了一夜的畅快感，反而还感觉昏昏沉沉，严重者还会出现头痛。这也是我亲身经历的事情，最近时常醒来感觉头痛，且多半日都难以缓解。起初以为是心脑血管的问题，后来才意识到是打鼾和呼吸暂停所导致的，于是也就有了这篇内容。那么打鼾和呼吸暂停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个人的问题与近期吃的多动的少有关，因为肥胖本身也是气道阻塞的一个重要原因，所以减肥运动可以对此有所帮助。除此之外，也可以使用呼吸机来缓解。呼吸机是如何帮助人呼吸的？它是什么原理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呼吸机其实就是提供了一个正压，说的简单一点，就是向口鼻中吹气，因为进入身体的气压增大，所以原本阻塞的气道就被打开了，打鼾也呼吸暂停的情况就得到缓解了。不过每个人的情况各有不同，所以类似问题还是需要先就医检查，才能够根据自己的情况选择压力适宜的呼吸机。当然，这里所说的呼吸机只是提供了一个外部正压的家用呼吸机，它与治疗危重病人所使用的医用呼吸机还是有很大差别的，后者还兼具包括吸痰在内的多种功能，而且压力调节也更加敏感。